2月6日，中纪委网站显示，浙商银行股份有限公司原党委书记、董事长沈仁康涉嫌严重违纪违法，目前正在接受浙江省纪委监委纪律审查和监察调查。同日，海南银保监局原一级巡视员秦卫忠被双开。自2023开年以来，金融领域反腐消息不断。据记者统计，截至2月7日，金融系统有8人接受审查调查，指最新宣布被调查的案例，10人被双开，4人被开除党籍，主要涉及金融监管部门、银行、农信系统和资管公司，其中5人来自银行系统。在前述被处分的14名金融系统干部中，5人被中纪委通报为腐败典型，包括靠监管吃监管的典型、新型腐败和隐性腐败的典型、政商旋转门腐败的典型等。在开年金融反腐风暴中，农信系统反腐力度引发广泛关注。开年至今，4名被查或被处分干部来自农信系统，其中2人曾为省联社员一把手。1月11日，安徽省纪委监委驻省农村信用社联合社纪检监察组原组长、省农村信用社联合社原党委委员许维斌被双开。对于许维斌的违纪违法行为，中纪委在通报中直指其良心泯灭，在粮食系统任职期间公然利用粮食调控、仓储设施建设之机搞权钱交易，严重损害安徽省粮食系统政治生态，